着掉了，比普遍倒冇複製同化了，只相信人類是渺小，可笑天賦已開竅，驚覺沒意義了，霎眼亦長大了，分秒生存掙扎，仿似給誰掌摑，發光的我竟怕黑，哪有晉級資格？時間早一秒一秒走，誰錯失多少春與秋？相愛的是時候仍沒然後，旁人都早已領悟透。痛失的缺口，歲月流走，誰想要再靜候？呆等到最後，有沒有內疚？時間是我想一秒。